你好，西红柿怎么卖？$4.50。那你给我丢个袋子吧。这个是不是 也叫洋柿子？发音对不对？洋柿子。记着嘞。对的。我一般都说西红柿。为什么叫洋柿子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这我真的不知道。听说那个啥，是因为从国外弄过来的是吧？那可能是。洋。不知道。6.4。这边说洋柿子的人很少，我们河南说洋柿子。然后陕西这边好像说洋色的人很少，说西红柿。我是在做那个汉语课程，你介意不？啊？我在做汉语课程，你介意不？没事没事。没事啊。No, I still hear that on the radio. I know I said things that I didn't mean. I know I let things always come between, and I regret things. We were home.